在《匡厨胜利》中，愿望者的设定是一直延续的，从角色们登场以来，他们就一直在为篮球杯愿望努力。那么你知道在四人的愿望中谁最没用吗？第一个懒羊羊，他的愿望一点作用都没有。懒羊羊之所以愿意打篮球，并不是为了大家，而是为了能有非常多的青草蛋糕。对懒羊羊来说，能让他运动的唯一原因就是美食，也只有食物才是懒羊羊唯一的诱惑。虽然他在剧中很拼命，但他拼命的前提是能够有吃不完的蛋糕。第二个豹妹，她的愿望是最真实的，那就是恢复姐姐的身体，让她可以自由运动打球。原本豹妹是不喜欢打篮球的，但因为听到冠军可以实现任何愿望，为了让姐姐恢复健康，豹妹毅然决然参加了比赛。虽然在这期间她也曾和美羊羊闹出不少矛盾，但她的出发点也是不想看到美羊羊落得和姐姐同一个下场。豹妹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救自己的姐姐。第三个兔可爱，她的愿望是最贪婪的。虽然说兔族面临粮食危机，作为领导者的兔可爱也很惆怅，但这并不是她做坏事的理由。她想摆脱困境，完全可以寻找他人的帮助，可兔可爱却偏偏选择了最坏的一条路，不仅骗吃骗喝，还偷东西。兔可爱的愿望是拥有吃不完的粮食，不得不说，这个愿望这时太贪了。第四个求胜狼，他的愿望是最正义的。在决赛中，狼队获得了冠军，此时的队长依旧是原本的求胜狼。在比赛结束后，求胜狼说出了自己的愿望，让我们的篮球可以走得更远。这个愿望对任何来说都没有什么不妥，反而还很正义，既能让草原的小伙伴继续打篮球，也不会引起种族之间的纷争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说到这里，想看更多精彩视频，关注桃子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